先开这个。。应该最轻，因为这个女生声音比较没有那么实，声音比较大。我猜中间的。我觉得第三个好像蛮沉。为了要让你看不到我心里秘密，我太上麦。嗯，太危险，他一直在看我。两层。我觉得我刚刚这个很安静的，这个也很安静，你自己凭感觉。中间。中间哦，我可以选定你一首，就中间这个。宝弟，你现在选对了，之后就变宝哥了，是不是？先看旁边。先看旁边。这个是也不要的。对。哎呀，来自己打开。危险。什么啦，宝哥，不要叫宝哥，宝哥真好，来，叫我小宝就好。OK， 宝哥变成小宝。哦，不好意思。Enjoy your food。哎，你们再唱，我真的会吃太饱啦。哎，啊，好舒服哦，这里。对，差不多，里面比较舒服。啊，这里真的是。又好安静，很乡村，舒服吧？嗯，超级的。哎，到火车站了，啊，是不是那间蓝色的那一间？看起来好像是，哎，看起来像甜点店。好，你带我们去。好 ，Follow me。来了，猜了又猜，他是谁了？甜点店，嘿，有甜点第二间，这卖最好是柠檬。所以呢，这一家老板会为你招待的是柠檬塔，请你们三个选，叫你选，有没有可能是跟刚刚一样？我不知道。好，留一点。你现在的直觉。我现在直觉是，你看，你觉得三个哪一个在发亮？你先感受一下，摸一下。你要感觉一下，每一个都感觉。还是你们都摸一下，感觉有声音在欢呼的声音。还是你就是这样子，在欢呼欢呼，都让转过来都指一个，指一个就可以了。看你是哪一个。先开两个，好好吃哦！哇哦，好浓啊！哎，很好吃，而且运动完吃这个很清爽。对，适合夏天。柠檬，还可以啊，有没有分数蛮高的？觉得挺好的啊，都蛮顺的。